来了。你是不是偷藏了什么好吃的？快，老实交代。没有啊，不是花姐，我这为人老实，我也不会干那些事儿啊。自己看，怎么回事啊？哎呦我的妈呀！那谁搁这挖了大洞？花姐，你这绝对不是我挖的。你知道我老何为人是吧？你这么长时间，我老何啥人你不知道吗？真不是你干的？绝对不是我，我冲灶台发誓，这绝对不是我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小二，哎，你给我老实交代，大堂钱柜下的洞是不是你用来私藏花满楼酒的？花姐，我冤枉啊，花姐，我哪敢呢？再说了，这喝酒无事，您交代给我的事我还没做完呢，我没有时间喝呀。也对。那好吧，你先下去，我也累了。此事先不要声张。花姐，您老多保重身体。好大胆的贼子，居然敢在花满楼明目张胆的行窃！老娘不罚我，你当我病猫呢？敢惹到老娘头上，让我逮着你，非弄死你！闭嘴！小姑娘，说叫什么？小姓穆，单名一个连。姓穆的，说，在我们花满楼挖那么多洞，想干什么？哎，小二，不要这么粗鲁嘛！提牌过来，整死他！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我慢着，小姑娘，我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说，谁派你来偷情报的？谁派你来偷豆干的呀？可是还没有豆干呢，说。叔叔阿姨，你们这么多人，鸡一嘴鸭一嘴的。不是，是你一嘴他一嘴，倒是给我一嘴，让我说呀。快说！好吧，既然事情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我也不怕告诉你们，我是来寻宝的。寻宝？你是说花满楼有宝藏？当然啦，我手握一张藏宝图，指明你们这破屋子底下埋藏着前朝宝物。花姐，前朝宝物？嘿，还有这回事？我们江湖中人是最讲道义的，所谓见者有份。这样吧，你们把我放了，等我找到宝藏，大伙儿一起分。你们觉得怎么样啊？把你放了？没门儿！小姑娘，你说这花满楼有宝，可是花满楼是当年我亲自监工，挖地3尺，平地建起，从来没见有什么宝藏。你倒是说说，凭什么认为这里有宝啊？你们要相信我，我手握藏宝图是不会骗你们的。我相信你，可是我更愿意相信藏宝图。要不你把藏宝图拿出来给姐姐看看？这位阿姨，我这么老吗？虽然在下刚出道不久，但是在下也知道，倘若将这藏宝图给了你，保不齐你不会毁尸灭迹。小二，继续算账。好嘞。
花姐，咱们花满楼啊，楼上楼下、厨房后院加起来一共7749个洞，这填一个洞300两，泥土清运费800两，垃圾填埋费100两，加起来就是不就是赔钱嘛？你有钱？你不早说嘛？没钱。没钱，花姐送官吧！震死他！嘿，嘿，琵琶，你太坏了啊！你居然连小姑娘都不放过！你太狠了！花姐啊，赵琵琶，你怎么不懂怜香惜玉的？小二，小二，哎，去拿些素肉和茶来。小姑娘估计是饿晕了。好嘞。这不是当年我丢失的花满楼构造图吗？我说怎么不见了？原来是被他当成藏宝图了。小姑娘不要怕，我没钱，我没钱，你们也不要把我拿去送官，我还小，不懂事儿。姐，我错了，好我真的错了。小丫头，听我说，你这一天天的挖洞找宝藏也不是长久之计呀，总得有一门拿得出手的手艺吧？手艺？啊，我的手艺只有挖洞。你呀，仓鼠呢？我定不能暴露我摸金校尉的真实身份。我穆家世代以挖洞为生，这世上只有分工不同，没有高低贵贱之分。我定要继承父辈的遗志，将挖洞事业发扬光大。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先坐下，我去给你弄点吃的。喂，哎，哼，这是哪一出啊？花姐，这小丫头木莲该怎么处理啊？唉，这小丫头也是可怜，真要把她送到官府呢，我也于心不忍。哎，咱们花满楼现在不是缺一个美女招待客人吗？您看啊，这木莲长得很有特点，这眼睛大得跟天外飞仙似的，咱把她留在花满楼当吉祥物啊！此话有理。想着木莲也没有什么地方好安生的，咱们花满楼既然现在有了惜春，您看这样好不好？这木莲啊，咱们以后就唤她叫做夏莲。夏莲，啊，如此甚好，甚好。小丫头，干嘛去啊？我就随便看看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花姐我给你指条明路。你看你呀，让我们花满楼损失不少，你又没钱赔偿，那，把这个签了。这什么？卖身契。卖身契，嘿，放心，不是真让你卖身，而是在这花满楼工作，直到你的俸禄够赔偿为止。让我看看。想不到这花满楼的人不识宝贝，让我留在花满楼，正合我意。这宝藏定在花满楼里，只要我排除万难，不怕牺牲，一定能够争取到更大的胜利。哼！
我签，给我笔，快点，给签哪？这儿。好了。花姐，花姐，茶来了。哦，进来吧。哎，花姐，这李莫愁啊，最近一直在打听夏莲的事儿。这李莫愁神神叨叨的，不碍事，随他去吧。哦，对了，这几日我命你找一些工匠查看花满楼内部构造，看了怎么样了？花姐，这夏莲别的本事咱不知道，这挖洞的本事啊，这挖洞的本事啊，可是相当的了得，四通八达，不但避开了所有的承重墙，还避开了所有的地基的重要部分，对咱们花满楼啊是一点影响都没有啊。这夏莲呢，不去做工程，可惜了。记住，此事